大家好，我们在平时开车的过程中，有没有碰到过踩刹车的时候，刹车发出吱吱的响声？其实导致这种响声的原因呢，有很多。有些新手朋友碰到这种情况呢，可能就会认为，我的刹车系统是不是坏了？其实碰到这种情况呢，也不用太紧张。今天我就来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可能会导致刹车异响的那几种情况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辆车呢是一个碟刹的刹车系统。这个刹车盘在我们行车的过程中会与轮胎同时进行转动。当我们踩下刹车的时候，卡钳里的刹车皮就会收紧，通过与刹车盘的摩擦来降低我们的车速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的刹车皮颗粒比较大，在摩擦的过程中呢，就可能会发出异响。当然，还有一些新车呢，可能它由于比较新，在出厂的时候刹车皮的颗粒比较大，也会发出异响。这种情况呢，不用担心，它会在我们日常的使用中逐渐消失。第二种发生异响的情况呢，可能是你所在的地区比较潮湿，或者是有阴雨的天气，你的刹车盘呢生锈了。当然，这个刹车盘生锈也不是大问题，每个车的刹车盘都会生锈，除非你使用的是碳陶刹车盘。如果我们的刹车盘生锈了呢，它在我们行走过一段时间之后，就会通过摩擦，这些锈就会掉，然后异响呢就会随之消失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大家可能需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就是如果你的车是公里数比较长，而且你也没有检查过刹车系统的话，有可能就是你的刹车皮已经磨损到极限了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需要更换刹车皮了。如果我们的刹车系统仅仅是发出那种比较轻微的吱吱的响声，而没有在我们刹车的时候明显的感觉到刹车偏软，甚至说我们的刹车距离变长的话，一般是不用担心的。如果我们在刹车的过程中明显的感觉到刹车距离要比以前长很多，而且伴随着有抖动的情况，这时候一定要去给我们的刹车系统做一个全面的检查，因为它的健康关系到我们的安全。在这里我要提醒大家注意，我们的刹车系统呢，直接关乎到我们行车的安全，一定要定时按时的去给刹车系统进行检查和保养。好了，大家今后有什么养车用车方面的小问题，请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关注我们。